决战2026，蓝营推谁胜算最大？民进党议员追问台北市副市长李四川，你要不要选？川博一句话透露了什么样的端倪？当然，他也不是完全没动作，有人就撞见了他私下密会王金平，寻求支持吗？我们只问，如果最强铁锤川博寻求出现的话，还有几道关卡要去克服呢？好，今天看看报新闻的观众朋友，李四川，好，是国民党2026最强的新北市长人选，这句话是毫无悬念，毫无悬念了。我们在报新闻多少就讲了，我们节目第一个讲的，对不对？但是我同时也跟大家报告，李四川在2026年之前不会有要选不选的答案，也毫无悬念。那现在是什么？2024年7月10几号而已，对，够泥巴啦，对，不会有答案的啦。李四川的强就在于他路平灯亮水沟通，李四川的强就在于他不像政治人物嘛。但是我要分析给大家听，为什么大家一直点李四川？第一个就是他对于新北市是熟悉的。对，朱立伦当新北市市长的时候，主要的两个副市长，一个叫侯友宜，一个叫李四川。对，后来谁接了新北市？侯友宜啊，侯友宜啊，这边被揍背你啊，对吧？所以呢，李四川对新北市是非常熟悉的。李四川是中华民国直辖市的副市长专业户啊，后来去高雄，高雄立马走啊。他现在一天到晚在那边爱我别走唱歌，跟他抱在一起。报警处理的是谁？万安警报，是，对不对？对，就是蒋万安嘛。所以他是台北市现在副市长啊，所以高雄也是他，新北也是他，台北又是他，所以他市政非常熟嘛。对，再来。李四川他是高雄当时韩国瑜的副市长，是哇，跳皮亚丁呢。那现在立法院谁是院长？韩国瑜啊，所以韩国瑜也一样。你现在去问他，在2026年之前，他也不会讲。可是你都不用怀疑，你如果哪一天下了班看到我跟俊阳哥两个在路边吃路边摊，你不用怀疑，我跟你骂街，我们就是这种关系，对、啊、对不对？所以你要什么好讲的？但他现在不会讲这一些啦。对，那大家讲说，哎、欸，昨天会这个立法院第一个会期昨天结束嘛？对，那现在放假了，是不是会去帮？我告诉你哦，不要用伟汉的嘴来讲，用王院长的嘴来讲，好不好？院长表态了吗？你就知道我的理解是正确的嘛。是，就有记者需要去访问这个王院长的时候，看到说李四川在跟他见面了、啊，最好这么刚好。对，哎，他去找王金平、啊。王院长的模式比较不一样哈、哦，常常像上义夫啦、上公呢、啊，大家会去跟他聊天，是，但不一定给拍，也不会录，但大家就聊聊天，然后去找王院长，看到说怎么李四川也来啊？对，结果呢？王院长就当场讲说，哈，他觉得李四川是最强的新北市长人选，是，你拿出来算哈，我还给他集齐啦，哈，这是王院长的讲法。那王院长讲完这句话之后呢，还要补充一个让大家觉得说，那跟他哇不搞，各韩国语，哈，王院长讲什么？王院长讲说。要劝进李四川选新北，因为国民党需要赢嘛。对，国民党王院长是国民党的这个资深党以前的院长。第二个就是说，如果哈、哦、李四川选的话，王金平院长的主观意见啊，我也完全认同了。韩国瑜一定会大力支持。嗯哼，那这个还要问吗？嗯、对，难道韩国瑜不支持他，跑去支持苏巧慧吗？那所以当然就是这样嘛。是，所以李四川之所以被讨论，并不是因为说他有每次都塞记者500说，哎、欸，我要你上节目帮我讲，不是他，因为他基本上没有选举过。他就是一个共同亚，哎、欸，他的脸书叫 Hammer， 哎、欸，就共同亚，然后一天到晚就是工程人，对不对？对，他 就基本上也是工具人，到处都得去。所以李四川他现在目前的状态就是这样。那因为他懂市政，又跟这一些国民党里面的重要人士王金平，还有这个哈，就是韩国瑜。再补一个大家很少讲的，你知道朱立伦当这个哈国民党党主席的时候，谁是他的秘书长吗？谁？就李四川啊！哇，对啊，李四川还当过行政院的秘书长，所以是非常 close， 对，非他莫属、欸。如果真的要推一个最强棒，所以党务、市政跟行政院他都当过了，行政院的秘书长他也当过了。所以李四川之所以被点名，就是因为他在这方面相当的熟悉。我问你哦，打选战哦，一部分是个人的 charisma， 可是工程师一头洗洗他走，就是说你有时候嘴巴要真的要够犀利，要够能够把镜头撩过来。他有什么条件？好，我先跟大家讲哈，因为选举还是要看不同的。如果你今天是选议员，你要抓住你那个 leading bear 挺立，或者是某一个意识形态的选民支持你，8%你就赢了嘛， okay. 对不对？所以你不需要拿到51%，8%就赢是议员。你要选立委，你要选县市长，那你就必须要过半的支持。那你要选总统的时候，大家看的是两岸、统独问题、国防外交了。可是回过头来，今天他要选的是什么？新北市长。新北市长。那新北市长就是市政。那我们就以侯友宜来讲就好了。侯友宜这次选总统，虽然没有赢过赖清德400多万票，也不低，但没有想象中那么高，对不对？因为在总统选举当中的时候，他的市长选举的那一些市政的形象，安居乐业、解决街头巷尾的问题的这个形象，在总统选举的时候无法突出。是，可是回过头来选市长就非常受用、啊，我就是要这些条件啊。那李市长刚刚讲他是什么形象？他就是路平灯亮水沟通，时不时就冲进去穿挖人砖，好不好？
台北市的这个好、污水下水道、清水下水道由李四川真好，穿了青蛙装，大家都觉得好安心。然后呢，这种工程帽就成为他的政治标记，到处看工程就是李四川，连跟他老婆出国去玩，但是嘞，这是怎么回事？他跟太太去泰国玩呢？然后呢，他也戴了一个工程帽，你把拜托，好不好？这个不是我们节目设计的哈，这是他真的戴安全帽。对，他去看一个泰国，我也没去过了哈。那泰国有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古建筑，完全用木头做起来，没有铆钉，它很特别。但因为那时候在维修，所以呢进去要求要戴工程帽，所以呢他就戴得很习惯，完全没有违和感。出国放假也戴工程帽，所以呢，那李四川现在目前除了我刚刚讲的市政问题、路平这样水荒之外呢，哎，他也正好在台北市副市长这个位置哦。站到了新闻版面非常多，比如说我们现在大家讨论大巨蛋到底能不能够开演唱会，对啊，问的都是李四川 啊，因为他了解嘛，他就告诉你哦，因为现在目前的状况就是因为大巨蛋，上次我在我们的节目跟大家讲了，他的那个比赛场地是在地平面下面10公尺，对，那我们现在所有去看棒球、去看这个所有的展演的这些观众，都不是在这个绿色草地，都在旁边的看台，是，所以没有那么低。对，那如果你今天要开演唱会的话，你想想看，摇滚区都是人，对，下面会有人，所以那个移动的速度啊，就还必要重新评估。对，那为什么当时会是这样？就牵涉到之前柯文哲，所以话题又来了。李四川的话题会一直继续下去，那他到底会不会是2026的参选人？我不敢讲，不过目前收发他是国民党2026市长最强的参选人。台北市惊爆了，这一家幼儿园居然长达2年，有多达20个小朋友遭到园长的儿子涉嫌对他们性骚扰，甚至做出更大的伤害行为。观众朋友，这件事情监委展开调查，居然最后直接公布了这家幼儿园名称，还有涉案人的名字。大家傻了，这个名字可以公布吗？如果可以，你干嘛不早公布？也不会有这么多孩子受害。而且我们更要问的是，事发之后到底追究哪一个环节漏接了？又是谁在消费这个幼儿园的悲剧呢？好，今天各位抱歉的观众朋友，这个事情姿势体大，但是希望呢这个 case 相对复杂，但也成为往后我们台湾遇到相关类似状况的一个 model， 不要再有模糊空间。对，遇到问题的时候，我们要怎么样防微杜渐？我们怎样知道说，可能我小朋友以前念过，我根本搞不清楚啊？为什么？因为所有的相关的名称、细节、能辨识身份的资讯，通通不得揭露，牵扯到儿少，这个最最最敏感了。俊江哥是节目主持人，我是评论员，以前我们都是记者。对，儿少法就是规定，小朋友如果可能涉及还不确定之前，他的所有能辨识身份的所有资讯都不能公开嘛。但现在因为事隔了这样2年以后，对，监察院说在台北市政府有问题啊，跑回去调查之后，这件事情他认为有疏失，然后呢，他把这个幼儿园的名称，对，跟这个哈就当事人的名字都写出来了。那以往我们不会讲，对，可是很多的网友，我也相信现在看我们节目网友有人讲说，有一些艺人牵涉的都可以讲，他是公众人物，对，那非公众人物为了要保护，观众们要知道哈两件事情，第一个。为了保护可能被侵害的小朋友，是对不对？因为他现在才小嘛。对。第二个是什么？就是为了在这件事情没有确定之前，不要有任何嫌疑人他们受到伤害。或许，最后是侦办以后没有问题，所以儿少法是有他的理由存在的。但是监察院公布以后，来，我现在要问问题了哈。我想问卫福部，卫福部讲说，本来就没有禁止报道啊，因为我们只有禁止，这个就有点法将了。来，我要把它讲清楚。卫福部讲说，我们是禁止公布校园的名称啊。他说：“幼儿园不是校园啊，我怎么会分得清楚？对啊，这个就是小小孩的学校啊。对，所以呢，他说幼儿园不是校园，不是学校，不是这样认定的。我再回到儿少法，他是说任何足以辨识受害当事人身份的资讯都不得公开。对，所以哪里在管你叫学校还是叫幼儿园？麦搞砍这把降皮啊啦！对，所以观众朋友，今天回过头来哈，因为不能够揭露讯息，这是为了要保护。但是俊相哥。”我们要大再问啊，你是要保护受害的学生，因为他20起，对不对？对。那20起的学生有分先后啊。对。早一点讲的话，因为确实证明后来又有其他的小朋友被受害嘛。你第一天就讲的话，可能后面就不会那么多了。所以你是在保护这些小朋友，还是在保护加害人啊？对，这就是最关键的地方。你看哦，20个小朋友拍了600部这个影片，如果根据检警公布出来的话，都是因为你这个儿少法的这样框在那个地方，媒体我如果早一点把它公布出来，家长孩子该转学转学，该保护的保护，我不会一而再再而三呢。所以呢，这些讯息它是为了要保护被害人，但是呢，实质上呢，确实也让加害者他可以逍遥法外的时间拉长了。这个太重要了，你看看哦，这个是在2023年的
这个平面媒体，他已经告诉你了、哦、发生了这件事情，也就是说他当时公布就是因为一个紧箍咒，那个儿少法在那个地方，我只能说的不明不白，无共他无共，台北市某幼儿园，我看完我也不知道在哪里啊。所以其实以这次的事件来讲啊，除非你住新一区，除非你是地方的里长、嗯、在监察院直接把名称公布之前，说实在大家也不知道，对不对？所以众人就回过头来了哈，这件事情早在台北市的教育圈已经是两年的时间了，对，但是无法处理，这个反而是透露出我们目前制度上面的一个大漏洞。当你没有实证，而有人检举又查不到证据的情况之下的时候，到底我们要怎么样防止他下一个被害人的发生？我觉得这是现在目前市政府应该去面对的。最后伟汉带我们来看到这一次哦，20个孩子这样子平白的被欺负，他们的权益被牺牲，你是不是给我一套的说法？不可以说监察院说可以公布，我们大家都觉得不能公布，结果错失了阻挡这个堵漏的这个良机了。我刚其实第一个版本跟大家讲了，再回头下我怎么说的？2022年的7月是谁？柯文哲。2023年的3月是蒋万安。2023年的7月蒋万安就处理了。是。那你今天回过头来讲说柯文哲真没用，蒋万安真推脱，可是回过头来不是啊，是因为规定他只能这样处理啊，没有实质证据，他没有办法行政处分。是。牵涉到可能儿童被性侵，他不能公布名字，所以如果中央政府认为可以，下一位部觉得可以嘛，那你就把它订出一个全国统一的标准、嗯、但如果因为这样后续有一个风险在啊、嗯、如果是一个误传或者事件内容不符的话、嗯、小朋友身心受到侵害的时候，那又违反了当时儿少法的一个他的基本的立法精神了。所以我们要知道齁，不管是到底要怎么处理，中央跟监察院还有地方政府卫福部正好趁这一次好好的来讨论，不要只想要把它变成是政治问题。哎，对啊，或许蒋万安哦，蒋万安很烂。其实我告诉你哈，每一个县市长他基本上都不会希望遇到这种事情。是，遇到以后都希望赶快把它处理好。那现在我们要以小朋友的权益为重，然后好好讨论以后该怎么处理。几天前我们才预告了中国会有一个150人的大团跑去金门参加金厦海峡的勇渡活动，我们都乐观的期待两岸观光好像有机会破冰哦，没想到立法院昨天决议解除禁团令，哇，伟汉这样就能出团了耶。居家哥还有抱歉观众朋友，这个事情我要跟大家讲清楚，昨天是立法院第一会期的最后一天，对，那国民党跟民众党的立委呢意见一致，现在去中国大陆旅游有什么风险？第二，如果我们开放去中国大陆团游，我们旅行社是不是就可以出团，能够赚到更多旅游财？是。第三，如果我们的旅游客去了以后，团客也没有禁令的时候，那陆客也可以来啊。对。我们的旅宿业、我们的观光业、我们的这个所谓的相关的那个游览车，不就可以对不对接到很多客了吗？所以立法院呢做成了这个决议，决议已经做成了，昨天已经通过了。通过之后，观众朋友就是通过而已。为什么？因为立法院是立法机关，它不是行政机关啊，对不对？哦、立法院可以决定哪一年举办大考，或者是台北市的局长是谁？不行，那是教育部在做的。对，所以就说这个事情还是属于陆委会跟交通部。在我们今天录影之前，我还负责任的跟观众朋友报告，我去问了交通部长本人啊，是，还问了陆委会啊，对，他们说会开一个跨部会的会议。哦、那因为现在等于是这样哈，来，我把话讲清楚，大家都懂了。就立法院做成这个决议，等于代表是国会意见啊。不需要再限制台湾的旅游团去大陆了、嗯。第二个，台湾的旅游团现在有没有限制去大陆？俊亮哥有没有？有啊，有。那有没有去大陆？也有，对，因为他讲说已经成团的不阻止嘛、嗯。对，所以当立法院把这个事情从桌子底下、啊，桌子底下在烤蛋糕啊，他把它拿在桌上，那你看说他在烤蛋糕、哦，那这个时候就要回到行政部门，陆委会跟这个交通部要不要就顺水推舟？嗯、你帮我搭楼梯、嗯，那我就下楼梯、嗯，直接解除禁令、嗯，还要看行政单位他们最后的决定。嗯、但以今天、哦、包含了洪胜汉他是民进党立委嘛，以及卓荣泰院长今天刚好在行政院有一个这个记者会，有记者问到这一题，那他的意思是说他觉得有一点点遗憾，因为他说呢，他遗憾什么？他说在野党立委没有意识到附中旅游的风险。那如果你硬要这样做的话，到时候我们台湾去大陆，因为，哎，俊亮哥不是只有团游禁令，还在这个哈，就发表22条的这个哈，就是法律意见跟四个亚太，惩治台独，对、嗯，之后呢、嗯，是不是把那个旅游警示提为橙色？没有错，对不对？现在还是橙色哦。对，所以行政院长卓文泰讲说，所以国民党跟民众党的立委是告诉大家去立法去中国大陆玩很好、嗯，那出了问题是要找国民党的立委负责，还是找陆委会跟交通部负责？他说显然是行政单位负责，所以行政单位尊重立法院的决议，可是真正要决定有禁令还没禁令的单位是行政单位，不是立法单位。空欢喜，那既然这样的话，交通部长你干嘛告诉大家说我都准备好了，我以为要破冰了。现在观光业者包含旅游工会的理事长都跳出来讲说，哎、嗯欸，你看到现在香港都已经有一大堆的陆客去那边了，陆客
光是上半年就已经1600多万啊，对不对？香港这么小的地方，啊欸、不是？可是问题是，俊将哥，你要知道那个base差多少？是台湾才2300万人啊，对，中国大陆14亿人，60倍啊，对，60倍，你知道1/10，对不对？就多少人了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所以这种状况下的时候，大家都把旧金金跨掉，陆客都去香港。那如果能来台湾的话，确实旅宿也很欢迎啊。是，那今天就要看陆委会跟交通部是不是真的要开放。如果开放的话，我们的那个旅游1000万基本上达标就不是困难。那所以才有旅游工会的人在讲说，既然昨天立法院都这样讲了，也劝交通部就顺水推舟，也不是你主导嘛。对，立院都讲了以后，你就配合立院的决议就开放，对，也不会没面子，也不会失礼制，这是观光业他们的期待。好，我问你哦，就是现在两岸你期待它破冰，大概还要审慎啦，还没有到真的春暖花开。我就问，政府常告诉我们，我们透过新南向啊，我们透过日韩来填补陆客不来啊，真实的情况是什么呢？好，我跟观众朋友告诉我直接把这个数字调出来给大家看哦。左边这个呢是日本来台湾的旅客。那现在目前它只能够精确统计到四月，1到4月了、哦。是。那当然还有5月跟6月慢慢会出来。就像你看这多少，43万。日本来台湾的游客，1到4月来43万。对。那同期，那台湾去日本的游客呢？193万。哇。所以就差了150万。是。所以台湾的人去日本去的更多。去的多。了解吗？这很清楚的，就是我们台湾的人拼命说走去日本，我们去玩。对。那日本人那没有来那么多。对。那观众朋友，本来我们去日本人就更多，可是今年更明显了，你知道为什么？两个理由。我知道一个理由是因为那个日元现在整个汇率的关系、哦。这个是、哦、这个是最重要的理由，就是因为日币一直贬。所以呢，当日本人以前也喜欢来台湾玩，就像我在疫情前我都喜欢去日本跟林氏币，对不对？对。所以现在再去，就像我真的没有骗你，感觉怎么消费变更便宜了、哦、因为现在已经到了大概0.20左右了。是。以前我换日币5块换1块，对啊、哦。所以我感觉说哎、欸、吃东西买东西都觉得更便宜了，所以更想去，对不 对？但是同样的，你的快乐建筑在别人痛苦上啊！日本来台湾会觉得说，那怎么变那么贵？贵，因为它相对的台币就更贵嘛。是其一，其二是日本来台湾以后发现说，台湾走日本风的观光旅游太多了。昨天讲的是夜市，没有多元变化，都是珍珠奶茶跟炸鸡排。对，再来我跟大家讲的旅游风格，台湾日本风太多了。所以呢，很多东西日本人来台湾有讲说，嗯，哎，苏娘娘，我是怎样哦？我有出国吗？我来这边吃库拉寿司、藏寿司，我也到这个松本去买那个，那不是日本吗？第三，也因为这样的关系哈、哦，日本发现大量的国外游客到日本去，这过去没有哦。北海道今年秋天开始要有一个哈、哦，特别提醒观众朋友，如果要去的话，双重价格制的。如果你是国外旅客的话，你要多3%。但如果你是本国人，因为日本非常提倡的本国旅游。说到这里，我跟观众朋友报告哈，日本国境内哦，只有40%人有护照而已，他另外60%人没有护照，为什么？因为他们不出国，他会从九州去北海道坐飞机，从北海道又到京都，他们在国内旅游。那这些国内旅游的人呢，他们可以减10%，但是国外的旅客呢，就要多10%，也就是说，他的消费开始会出现双价了。对，那我们现在看到，因为你要有特色，大家才会来，你去。你去阿姆斯特丹，你不要看到那个地方，没有阿姆斯特丹像是关岛，那不会。那我得拿出特色啊。所以台湾现在包含了台北夜市的打牙祭，也要开始做出台湾的特色。然后呢，台湾的东西你不用怕人家喜欢不喜欢，要有特色。是，就像你看韩国的石进秀呢，哈，单身即地来台湾，他吃什么？他吃臭豆腐，吃完之后他的表情五味杂陈，我不知道他是喜欢还是不喜欢呐、啊。那他长得蛮帅的，重点在于当他吃了这个东西有这么多的表情之后，我相信很多他的粉也会想来试试看台湾的臭豆腐到底是什么味道，这就叫特色。五七报新闻的所有好朋友，你们给了我100万的订阅，真的无限感激。我要跟大家瞪眼看，再一次谢谢你们大家，同时请介绍更多好朋友来支持五七报新闻。俊相还有优秀的五七报新闻团队会继续为大家每一天挖真。